今儿来的都是药客，罩子放亮点，千万别出岔子了。知道了。别动！别动！哎，就你呢！哎，蹲着！都不许动！趴好！说你呢！哟，这不是霍将军吗？走！霍将军，你这是奉命行事还是私自抓捕？你可知道我是弱水会馆，他可是……闭嘴！跪下！博戏赌财物者，杖责100；聚众涉馆者，徒刑3年；赃重者，以窃罪论处，全部带走！起来了！走走走走！起来！快点！今天晚上，你们谁都别想安生了。快点走！走！你们也不打听打听弱水会馆的背景，找死吧你！死萨摩，你不好好跟着老大办案，你非跟着我干嘛？我说，那个，本来咱俩聊正事儿，那个他非要来，不好意思啊。没事儿，没事儿。我也是久仰萨摩兄的大名，既然萨摩兄是你兄弟，那咱们都是自己人，咱们是有福同享，有钱同赚嘛。嗯，对对。那个，别卖关子了，你现在发什么财呢？这么说吧，如果我能保证稳赚不赔，你能拿出多少钱来？这个。前几天赚，见笑见笑。你真发财啊？小意思。不，你怎么赚的呀？我现在有密报，知道哪些货品马上会涨。我之前那笔就是这么赚的。哦，你干这个呢？怎么样，入伙吗？我觉得我们现在不能再小打小闹了，有多少资金全都拿出来，咱们一起干一票大的。咱们是兄弟。你们又是官差，我蒙谁我也不敢蒙你们吧。我可告诉你啊，我老婆本、棺材本、各种本都在里头了，知道吗？啊，他还借了不少，还真不少，够难为你了。哎，三炮，你真不来？我这借了点儿，你敢赔，我就敢死给你看。哎，放心吧，亏不了你们，保证你们等着发达吧。喝酒，来，这边请。哎，来，你说我虽然入行算晚的吧，比不上他杜远山之流，但我也算是快的了。你刚刚说的杜远山，就是被吏部杜侍郎赶出家门的那个杜远山吗？就是他。这个杜远山啊，年纪轻轻就力压群豪，这眼看着长安城都没几个人干得过他了。何止长安城啊，他跟全国的商人都有来往，权贵朝臣都跟他有交情，都找他借贷。这话说回来也真是奇了怪了，这他呀，只要是他经手的货物，他这么买进来，这东西肯定就暴涨，他这么一抛啊，这东西他肯定就跌了。你说他也只不过就比我大2岁，哎呀，这叫什么事儿啊。哎，对了，你们知道前2天右侯卫将军查封了弱水会馆这事儿吧？这弱水会馆就是他杜远山的。弱水会馆的老板不是周泰吗？哎呀，天真，这周泰算哪盘菜啊？这长安城都知道弱水会馆的幕后老板就是杜远山。看着吧，过不了2天，那周泰就会毫发无伤的给放出来了。霍将军今天大驾光临，魏某啊，真是荣幸之至啊。直说吧，弱水会馆查赌，抓的人当中有好几个是朝廷要员，罪责重了些，你们坐不住了是不是？霍将军还真是少年才俊，做事太直率，不给人留余地。如果在外领兵打仗，可真是升迁之道。
不过，要是在这京都朝廷做官的话，魏俊卿，你算个什么东西，敢来教训我？我告诉你，这件事儿在我这是铁案，你翻不动，你也没资格来跟我谈价钱。魏某啊，知道不够资格，这个是够资格的人给您下的请帖。这天也太干了，还是泡个澡舒服啊。哎，可不是嘛。哎，客官您的酒。老何，给你。求法师！哼，我乃千年女煞，放肆小妖，快快回到中阴之域！尔等凡人冲撞煞星，还不快快求饶！速速离开！拿命来！呀！太上老君教我杀鬼，与我神功！上呼玉女，收摄不祥！登山石裂，佩戴印章，头戴华冠，足捏奎罡，河神不服，何鬼敢当？急急如律令带！吓到各位了，我刚才施的确实是邪祟之术，算是以毒攻毒了。我想令郎是无意中开了阴阳眼，撞见了一位非常厉害的女煞。这女煞一旦被唤醒，自然要拿她泄愤。最可怕的是，这恶婆娘形态千变万化，无意中撞煞的人都会以她所见的形状而死。不过莫怕，来，我这有碗圣水，喝了它可暂保平安。来，喝了这碗圣水，莫怕莫怕，喝。喝了圣水可确保平安。圣水？法师，法师，你得救救我呀！法师，你不能见死不救啊！法师，法师，救救我呀！我看到那个女煞了，她就飘在半空中，可是只有我能看见，她那个脸，她。那都不是脸了，那根本就不是人的脸呢，法师。法师，你救救我吧，法师，我求你了，你救救我吧。第一，别叫我法师了，好不好？不是同州胡司马的二公子。第二，本公子告诉你，生死有命，女煞既然已经复苏，谁撞了谁倒霉。没得救了，小兄弟。哎，不过呢，也不是全无转机。这道灵符，我耗时数年，
诵咒108000遍，随身带着它，可暂保平安。啊！哎，这点钱，你还是乖乖等死吧。哎，行行好，给一点吧。没有没有没有，给一点。行行好。钟离，别怕，鬼煞也得讲天理。我们没做亏心事，不怕鬼敲门。我怎么可能不害怕呢？法师都说了，谁要看见女煞的样子，就会跟她死的一模一样。而且就算买了那个护身符，也只能保我一时的平安啊。那总好过没有啊，你为什么不求过来呢？哎，他要价实在太高了。再说了，要是求了护身符，哪还有钱给你买礼物啊？什么礼物啊？这会儿给我，你要见了又没了，你又不是不知道。我知道，小白，这是我将来娶你过门的聘礼，相信我，我马上就要发财了。等我攒够了钱，就给你赎身，娶你过门。你一定要等着我。嗯。来，掌声！霍将军，霍将军，周泰被放走了。放了？是。霍将军，多谢了您。听说上头已经下文，让右侯卫把弱水会馆的人都给放了。您辛苦，您辛苦。我们杜老板可一直等着您过去呢。杜老板，好久不见啊。霍将军真是忙啊，见你一面真不容易。不忙，一点都不忙。我抓的人被你都弄出去了，我现在闲得很呢。喝两杯，我不是来做客的。你怎么还这么无聊啊？我倒是想上会馆赌两把，但貌似3年前就没人能耗过一局了。何必总要赌那么大？谁愿意押上身家性命陪你？又不是明天就死了。杜远山，我知道你不屑论对错，但你干那些勾当，不觉得丢人吗？丢人？丢谁的人？
我在这个世上还有什么人？你那些小算盘，别以为我不知道。再不收手，咱俩就鱼死网破吧。你还嫌身边的人死得不够多吗？那个胡法师钱冲礼给钱少，不但没赐福，还说他必死无疑。不到两天，冲礼就出事了。你是说那个整天装神弄鬼的胡球？头先有个当兵的撞煞而死，也是胡法师赐了福，才保了全家平安。我会不会死？我会死吗？我会不会死啊？小白，有我们你别害怕。我想知道，你跟何崇礼相好，他最近发了一笔横财，知道是哪来的吗？他如果不送我那只蓝玉镯，他就有钱买法师的护身符了。都是我不好，不该连累崇礼。青楼女子是不配有幸福的。有我在，你不会有事的。三伯，带他去凡事住下，我们都打起精神去抓人吧。从实招来。胡球，你区区一个神棍，四处散布女煞谣言，制造恐慌，谋取私利，要遭天谴的。哼，愚蠢，太愚蠢了。李少卿，你不过是个凡夫俗子，什么时候你能参透阴阳五行、天地生死，自然会开天眼见诸般神迹。我靠本事替人驱邪挡煞，也正是顺应了天意。老大，别跟他兜了，上家伙吧。我都准备好了。别跟我来这套，无凭无据，你们无权对我刑讯逼供。知道我是谁吗？知道我爹是谁吗？同州知府胡敬堂。你爹可是个好官啊。二公子，你怎么一点都不像令尊呢？上刑！官人，我错了啊！饶命，官人啊！打死我，我爹不会放过你。我们知道的就这些了。张谦是最后一波进来的，至于他进右侯卫之前的情况，我们就不清楚了。好，如果再想到什么关于他的事，随时来大理寺找我。好的。李少卿，张谦的案子还是没有眉目吗？依我看，这件事交给你们大理寺也不过如此。你要办不明白，不如让我来。霍将军，你的事儿就办明白了？说抓赌，为什么会馆抓的人全都放了？兵部，别逼我说难听的。李少卿，你诋毁三省六部我不管，能否请您先把案子断了，别让我兄弟死得不明不白。泡澡泡澡，泡得我起了一身大水泡。你们两个泡澡泡得够久的呀。黄三泡，黄三泡，当然要泡三泡啦。烦人不？哦对，我们有重大发现。我也有。杜远山一直利用他遍布全国的商行向境外走私军械，这是小白和何崇礼都知道。何崇礼出事后，小白怕遭人灭口，突然给我寄了封信，把来龙去脉都交代。前段时间一支商队在洛阳附近被抄，官兵发现这三十箱货物全都是违禁军械。那支商队是归在杜远山名下的，那个神棍的老爹同州司马胡敬堂很想彻查，但是被长史摁住了。
你们也都知道，姓杜的在朝堂里势力不小。事发后，洛阳那边马上就有他们的内应往刑部通风报信，刑部几位高官去若水会馆密谈此事，小白刚好是被他们带去陪酒的人，他就无意间偷听到了。他把这个事情就告诉了何崇礼，谁知道这何崇礼脑子一热，就拿这个去要挟魏俊卿，想换取他们操纵市场的商业机密，发大财。难怪之前这个何崇礼那么胸有成竹啊，看来是那个姓杜的给了他点甜头啊。那么接下来就是要杀人灭口，何崇礼昏头了，怎么会想不到这点？纯属找死啊！走私点银钱残种也就算了，这么大规模的走私军械，明摆着是要叛国呀。可是就算何崇礼是被他们灭口的，那张骞的死又是为什么？还有杜远山，本来杀他们易如反掌，为何要把事情搞得这么大呢？想不通就说明此事一定还有隐情。来，三炮，你去一趟洛阳，带一份公函去找同州司马胡敬堂聊聊，他很重要哦。请我再泡回澡我就去。话这么多呀你？哎，我肚子突然好饿呀，没有宵夜吃怎么破案？怎么动脑子呢四年？嗯，哎，我烧鸡呢。哎，三炮，你上次答应我的烤饼呢？哎，双爷，你留给我的卤猪蹄呢？哎，别走，问你话呢。想起你的往事了。小白让我想起我娘。哎，把这酒喝了。青楼女子跟达官权贵搅在一起，都不会有什么好下场。哎妈，年前累死小爷我了，三天三夜没歇脚啊。回来啦。哎妈。哎那个胡司马已经全告诉我了，他们现在上面啊是铁板一块，根本撬不动。他也得保证自己的官位嘛，所以他现在这个走私案啊一时半会儿还不能查。虽然不能查，不过这个胡司马呀跟霍将军他父亲早年就有交情，所以他已经写了密信告诉了霍将军。虽然案子查不到啊，但是朝廷有个人在这儿不是也挺好吗？哎呀，那他儿子怎么那个德行？哎，我突然想到，之前我们不是一直想不通杜远山为什么非要把这个杀人事件搞得神神鬼鬼的？嗯，我们可以反过来想，如果这个案子扯上鬼神的话，那么谁嫌疑最大呢？胡球，聪明。哎，那他跟杜远山有仇啊？如果胡球真被判成了凶手的话，他爹胡敬堂还能接着做官吗？嗯，烧饼。还有张骞的背景也查到了，也是杜远山的手下帮他托的关系。烧饼嘞，他是安插过去的耳目。嗯，而且一去就很受霍骁赏识，张骞感激之余也可能会鬼迷心窍想重新站队，所以老东家要除掉他。那走私案霍将军也知道了，他不会有事吧？女杀。啊，将军没事吧？霍将军没事吧？这什么情况？没事。霍将军看见了女杀，可我们什么都没见着啊。哎，用不用我大理寺派人守护呀？闭嘴吧你。
畏罪自杀了。把霍骁拿下，凶手就是霍骁。刘四清、周侍郎、王忠诚，案件已经查明了，凶手就是霍骁霍将军。好，拿出证据来。是，忠诚。这两桩所谓的女煞凶案，奇就奇在女煞无影。啊！刘医生，在哪里啊？就在那儿。为什么每次只有遇害者能够看到她，在场的其他人都看不到呢？只有一种可能，那就是在场的证人全部都说了谎。我知道大家肯定都认为这两桩凶案情况各异，证人都不同，要想实现所有的证人都一起帮着凶手作伪证，几乎是不可能的。可是凶手正是利用了我们这点疏忽，巧施了小小的手段，便把不可能实现为可能。那你说说，这究竟是怎么回事？前面两起案件，张骞和何崇礼撞煞的时候，在场的目击者其实是同一拨人，他们就是霍骁手下右虎卫的心腹部队，也就是张骞所在的巡夜二队。而这位传说中的无影女煞，其实也是霍将军的一位手下假扮的。这位手下武艺高强，尤其擅长轻功，人称草上飞。紫苏查看过右虎卫的档案，这位高手在案发前的半个月突然退伍了，不是调职，而是退伍，提前退伍。如果没有霍将军首肯，是不可能完成的任务。异想天开啊，与本案毫无关系。霍将军，你是不耐烦听了，可其他人还不知道来龙去脉呢。第一次事件呢，其实很简单，张骞跟当时一起的巡夜二队里所有假证在一起巡街，而假扮的女煞就吊在对面高楼的屋檐边，在场的其他士兵肯定都装作看不见，于是张骞直接被吓了。而第二次事件，狡猾的凶手正是利用了我们的这种疏忽，大家肯定都万万想不到，第二次发生在浴室里的遇鬼事件，在场的目击证人全部是第一次事件当中的卫兵假扮的。事实上，何崇礼遇鬼的那一天，整个清泉浴场都被凶手包了，门口变成了卫士值守，阻止客人进入。三炮，后来我和萨摩去了一趟清泉浴堂，我俩在澡堂里都快泡秃了皮了，终于等到了证人。这位是长寿坊绸缎商顾老板，他是清泉浴堂常年贵宾。请问何崇礼遇鬼的那一天，你是否去过清泉浴堂？我去过，我是那家的常客，每月固定初五、十五和月末回去泡汤。去的那天，我记得清泉浴室开着门，但是有几个小伙子拦在门口不让进，说是什么今天不对外营业。我在那浴堂一直都是贵宾待遇，受不了那个气，这不就和他们吵了起来。我这个人脾气不小，嗓门又大，当时在街上好多人都看见了。我们还找到了八位当时围观此事件的街坊，他们都可以证明当时顾老板被几位年轻男子挡在了浴堂门外。带上来吧。就是他，最先动手的就是他。你看，这几位呢都是巡夜二队里的卫士，也是第一次遇鬼事件里的目击者，可是他们几位又同时出现在了第二次遇鬼事件的案发现场，并且还阻拦了嫌人进入，这已经不能说是简单的巧合了。霍将军，我给你看个熟人吧。陆京。哎，等等等等等，你怎么知道是他？我只是提及的那位假扮女煞的高手，可没说那人的名字啊。霍将军这是不打自招啊。不过这具尸体其实也不是他。起来吧。所以这一切都可以证明，所谓的遇鬼事件只是霍骁一手安排的。霍骁，你还有什么好说的？
你手法解得还不错，问题是这两个死者跟我无冤无仇，我没有任何理由去杀他们，更何况我霍潇杀人干嘛搞得这么浮夸。归根到底就是因为你要嫁祸杜远山。怎么讲？我们在查案的过程当中的确把杜远山定为了最大的嫌疑犯，这一切都是凶手故意构陷的结果。我们也曾向您汇报过杜远山走私军械的事情，而这件事就被霍潇用来制造杜远山的杀人动机。因为被害的何崇礼是知晓走私案需要被灭口的人，何崇礼更因此敲诈过杜远山。至于张千马，他本来就是杜远山安插在右喉位里的耳目，可是最近却跟霍将军走得很近，所以他看起来既有了反水的可能，因此杜远山也既有了杀他的理由。杜远山性情诡异，你把杀人手法搞得这么神秘可怖，一来符合他的行事风格，第二更重要的，这会让我们认为杜远山在通过制造鬼神之事嫁祸胡琼。胡琼在这方面表现确实可疑，并且杜远山也有绝对的理由嫁祸他。胡琼的父亲同州司马胡敬瑭知道了走私之事，而且没能被他们收买，是一个很大的隐患。你引导我们产生了一个看似合理的想法，那就是杜远山想通过制造凶案嫁祸胡琼，从而连累胡司马，使他连官位也不保。这样一来，杜远山就成了最大的犯罪嫌疑人。不得不说，霍将军真是有勇有谋啊。犯人霍潇，你为什么要苦心铺排这一切，陷害杜远山？你这么爱说，请吧。因为他要毁了杜远山。为什么？因为杜远山是他最好的朋友。这个世界上有一种人，他们严于律己，更严于待人，有偏激的控制欲，面对他们在乎的人和事物的时候尤为如此，要求一切都符合自己心中的条条框框，否则的话就会产生强烈的痛恨感。这就好比是一对恋人都想要求对方按照自己的意志而改变，可霍潇的意志却比普通人要严重的多，更偏颇的多，因为他的标准是完全怀疑你，所以为了摆脱嫌疑，你就演出了一场自己遇鬼的戏，然后把杜远山约出来决斗，这样的话即使失手杀了他，你也是正当防卫。你所做的这一切你的好朋友杜远山都知道吧？那他对阁下的韬略又能打几分呢？远山，哥，你是真的想让我死吗？为了所谓的公平正义？好了，诸位，女煞之事可以结案了，但事情没完。有关杜远山私贩军械一案必须彻查，谁在背后跟杜远山合作，他们又有什么目的？程烨，在。你们特别案件组能接手吗？交给我们了。
一个人喝酒不闷呢。来来来，我请你。你会这么好心？这壶酒呢，是谢谢你抓了霍香。什么意思？每次他带着那个幼猴魏巡街，都弄得我鸡飞狗跳，各种臭规矩，还老喜欢罚钱。现在他走了，我们夜里做生意，歌舞升平，财源广进。酒你慢慢喝，不够还有。三娘两步，想请你打听一下军械走私案，最近江湖上有什么风声？嫌少啊？这是掉脑袋的事儿，我不沾。我劝你，最好也别沾。你怕了？这个案子比你们之前的那些都大，水也深得多。你到底知道些什么？我只知道，你们都是我在乎的人，好好活着，比什么都重要。晚安。